iPhone 15居然会更新这么多功能了，全性灵动岛4800万像素 Type C 口圆润边框。下个月就要发布的 iPhone 15，网上已经有很多消息了，今天给大家汇总一下。那我感觉苹果这次真的是把牙膏都给挤爆了。特别是最近想入手 iPhone 的朋友一定要看完了。首先是上市时间，发布会的时间预计是在9月13号，也就是周三的早上。那预购时间是在之后两天的9月15号，上市时间呢是9月22号。发布的规格呢也和14一样，是四款，包括15、15 Plus、Pro、Pro Max， 但是他们在屏幕尺寸上面会有些区别啊，我们下面可以看到。首先第一点更新，我相信都是大家最期待的全系上岛啊。之前在14上面只有 Pro 系列才有灵动岛，这次直接下放到了咱们的基础款，也就是说15和15 Plus 也都是有灵动岛的设计的。这么看来的话，刘海屏就已经成为过去时了。然后是屏幕规格，那15 Pro 上面的屏幕边框会缩窄至 1.55 毫米，相较于14 Pro 的 2.17 毫米，这张图片也可以看到确实窄了很多呀，这部分。而且比小米13的 1.16 毫米和三星 Galaxy Ultra S23 的 1.95 毫米都更窄一些。下面这有一张渲染图，那这个屏幕边框应该是现在市面上最窄的边框了吧，那也是打破了历代 iPhone 的屏幕边框啊。而且屏幕尺寸方面， Pro 上面的屏幕尺寸变窄了嘛，它的尺寸可能提升到 6.2 或者 6.8 寸，比之前的 6.1 和 6.7 多了 0.1 英寸。然后是机身中框，从12开始我们的机身的中框都变成了这样的直角，美观度确实挺不错的，但是我们拿在手上特别割手啊。那15全系列都会采用 2.5D 的弧形设计，下面也可以看到左边这张图是11 Pro 的，它的边框是这种弧形过渡的，中间呢是14 Pro 就直角的，右边是我们的15上面的，它是这种两边带弧形，然后中间还是直的。Pro 上面的中框材质也会得到很大的升级啊，从之前的不锈钢变成了我们的钛金属，这个升级也太巨大了。钛金属第一次使用应该是在 Apple Watch Ultra 上面了，它的强度更高，很有质感，毕竟是航空材料，而且它在钛金属的表面也会加入发丝纹，就这种金属质感的纹理啊。之前的 Pro 上面的不锈钢呢特别容易粘指纹嘛，换成钛金属的话就可以减少指纹的问题，这也说到可以提升中框强度，而且它的重量更轻，耐高温耐腐蚀能力更强，这个成本肯定也就升上去了。下一个升级是我们的充电口，从现在的 Lightning 接口全系升级到了 Type-C 口啊，但这个 Type-C 口也不一样啊，像我们的基础款是 USB 2.0，它的传输速度理论上是480兆每秒， Pro 款上面是 USB 3.2， 也就是雷电3，那它的传输速度就更快呀，可以满足专业人士的需求。换成 Type-C 口之后呢，之后充电就不用单独的一根充电线了。那下一个是屏幕亮度，这个升级也是在 Pro 上面了，屏幕亮度可能会提升到2500尼特，将成为有史以来最亮的 iPhone 屏幕啊。这个亮度在室外强光下看屏幕上的内容绝对是清清楚楚啊，而且到了这个屏幕亮度，拍摄播放 HDR 视频都已经完全绰绰有余了。这里也写到只有 Pro 上面是 USB 3.2，基础款它是 USB 2.0 的规格。那下一个更新是无线充电，大家都知道苹果的无线充电算是最慢的，那15上面它计划解除 MagSafe 的认证加密，没有认证的无线充电设备的充电功率会更高啊，最高可以实现15瓦的无线充电。 Pro 上面有可能把它的静音按钮、音量按钮调成按压式的按键了，而且支持9种功能快捷键，像我们的音量键除了常用的上下按，还可以通过上下滑动来控制啊，而且可以检测我们的按压力度来控制音量调节的快慢。这些按键的变化就有点类似 Ultra 上面的动作按钮，那因为这个按键的变化呢，它会在机身里面放入2个震动马达，那实现我们按下的这种震动反馈。下一个是芯片， Pro 系列会采用最新的 A15 仿生芯片，台积电3纳米工艺，这也是台积电的第一代3纳米工艺，比5纳米密度增加6%，性能可以提升10%到15%，功耗可以下降30%到35%。但是这个 A10 芯片只有 Pro 上面才会有，像15还有 Plus 上面还是 A16 芯片，这个 A16 芯片会比14上面的 A15 在性能上面也会有提升。 Pro 上面的 RAM 会升级到 8GB， 从之前的 ARP DDR5 升级到
LPDDR5X， 那速度上面会有个明显的提升。我查资料，大约会有33%的提升。基础款的 RAM 呢，还是停留在6GB， 但是会从之前的 LPDDR4X 升级到 LPDDR5， 这个规格和14 Pro 上面是一样的。RAM 提升的效果也是很明显的。我们同时多开几个应用的时候呢，就不会杀后台。那像我现在用的12还是 4GB 的嘛，打开几个应用，回到之前的应用，就经常杀后台。Pro 上面也会独享 WiFi 6E， 基础款还是 WiFi 6。 它的主要提升是更快的连接速度，延迟更低，除了能使用 2.4GHz 和 5GHz 频段，还可以使用专门的 6GHz 频段。这个提升主要是用来 4K 或者 8K 影片的播放，或者 VR 产品的使用体验。那我感觉这就是在为微信 Pro 打基础啊。摄像方面， iPhone 15也提升到了4800万像素啊，之前基础款还是1200万像素。Pro Max 上面会配备潜望式镜头，能够实现5到6倍的光学变焦啊。相较于14 Pro 上的3倍光学变焦、15倍数码变焦啊，照片的画质会提升很明显。Pro 上面会搭载最新的索尼传感器，也就是 IMX903， 它的感光面积有1.14分之1寸，可以提升暗光和夜景的拍摄效果。15上面也会升级超宽屏 U1 芯片，可以提升手机和微信 Pro 的连接时候的性能，降低功耗。Pro 上面会采用全新的 LiDAR 扫描技术啊，它相当于是更换了 LiDAR 扫描器的供应商，换成了索尼的，它的功率更小，而且性能更好，运行速度也会更流畅。Pro 系列它维修会更容易，会拥有全新的背板设计。最后是颜色，基础款的15就可能先加入3种颜色：粉红色、浅蓝色和绿色，就是这三种，这个粉红色、浅蓝色和绿色。Pro 上面呢可能会加入深蓝色和酒红色，我也感觉这个基础款的蓝色和绿色都还挺好看的。那价格方面，基础款和上一代基本是持平的。Pro 和 Max 因为机身材质啊，还有按键以及机身结构的改变，比之前更贵一些。最后是购买建议啊，那现在只要你在考虑换手机，都建议再忍一忍，等等下个月的15。基础款就已经从手感呢到接口都有很大的升级，都是我们平时用得到的，像 Type-C 口就不用出门再多带根线。最主要的是咱们能上岛，基础款的价格就能买到 Pro 的体验了，那一看就是最新款。我感觉15和 Plus 会卖爆啊，特别是现在还在用 XXS11 甚至是78的朋友啊，这次更新算是最好的时间了。那灵动岛的外观肯定能用很久，下次更新应该就是全面屏了。 Pro 系列在屏幕性能、影像各个方面都升级了，特别是交互按钮算是独一无二的体验，专业人士肯定就会选它了。至于旧款的话，新款发售之后呢，肯定会降价，特别是老款的 Pro 性价比也是很高的。这些产品你更期待哪一款？欢迎在评论区留言。那我们也来看一下 iPhone 14的销量，基础款的14市场占有率是最高的，19%， Pro 是18%， Plus 呢是15%， Plus 也就是去年的新款市场占有率只有7%啊。Plus 为什么它的销量这么低呢？那下面也有3个原因呢。当时7000多的价格，它的屏幕只有60赫兹，它也没有灵动岛，就人家拿手里不知道是新款，也就没有升级的欲望。第二点呢是影像系统比较差，高配版都是4800万像素，那这款呢只有1200万像素。第三点也是最重要的一点，价格当时太贵了，7000多的价格在当时就可以直接买到上一代13 Pro， 它相比于标准版呢有更强的续航，相较于高配版又有更轻盈的机身，拿在手里就不会觉得很颠。你觉得 Plus 为什么卖得不好？这次发布会除了 iPhone 15还有很多产品会更新的，包括 iPad、 Mac、 Watch， 下一期我也会分享这些产品的升级亮点，感兴趣的话可以点个关注，也别忘了点赞、投币、收藏1键3连。我是小戴，我们下期再见。 In a car on the road in an old town where the stars still shineI just park on the side and I lay